敏感时期，政治风暴席卷而来，习家军多地盘被巡视。欧盟通过对俄最严新制裁，强制降低油价上限。繁荣消耗完了，创纪录，美企冻结在华投资。观众朋友们好，欢迎来到希望之声 TV Podcast 频道。7月14日，中共中纪委官网公布20届中央第6轮巡视对象，涵盖16个省市及10个副省级城市。巡视将于7月下旬进驻，至10月中上旬结束。期间横跨北戴河会议及四中全会，凸显中共高层内斗激烈，或预示下一届人事布局重大变动。此前，第5轮巡视于4月至6月进行，期间多地高官落马，显示巡视与清洗同步。此次巡视时间与北戴河会议、四中全会高度重叠，政治震慑意味浓厚。评论员李彦明分析，巡视对象包括4大直辖市，分别由政治局委员尹力、陈吉宁、陈敏尔、袁家军主政，以及广东是黄坤明主政。其中，陈吉宁、陈敏尔、黄坤明均为习近平亲信，属清华系、浙江系、福建系。福建、贵州、山东等习家军老巢也列入巡视，涉及习近平心腹蔡奇、何立峰、王小洪等人发迹地。近期，习家军亲信被调离中南海核心，显示其势力或被分散清洗。值得注意的是，新疆连续被巡视。第5轮巡视期间，兵团多名高官落马。7月1日，习近平军工系亲信马兴瑞卸任新疆党委书记，仕途去向不明。此前，新疆书记张春贤、陈全国卸任后均转任闲职。李彦明认为，意味着新疆官场清洗行动仍在发酵。除习家军外，国务院高官地盘也被密集巡视，还有政治局常委赵乐际的陕西、青海老巢被列入巡视，而广西壮族自治区则是前中央政法委书记郭声琨的地盘。李彦明认为，中央巡视组进驻广西，预示清洗升级，或波及副国级甚至常委级高官。李彦明指出，2024年三中全会以来，习近平深陷健康与权力危机。传闻李干杰、马兴瑞、何卫东仕途异常，团派石泰峰接掌中组部，主管巡视人事。第6轮巡视覆盖众多国级高官地盘，尤以习家军、赵乐际、郭声琨势力为重，凸显内斗加剧。北戴河会议与四中全会或成高层人事变动关键节点，国级高官调整甚至落马可能性大增。日前，多位知情人士与访民向大纪元透露，从北京至河北沿海小城北戴河沿线的安保在6月下旬已提前升级，途经路线上的岗哨剧增，车站与列车均实施多重检查。目前，不论在北京或前往北戴河旅游的访民、异议人士都遭到严格管控。外界持续关注黑箱操作的中共高层内部，在关键时间点可能发生突然的重大变局。7月17日，日经亚洲撰文指出，中共高层内部正悄然出现对习近平过度集权的反弹。文章援引熟悉中国政治经济状况的消息人士披露，像上海、山东等地官员，早在6月初就已察觉到中央的微妙变化，开始提前布局。他认为，中共内部的这场政治博弈很可能在即将到来的北戴河会议上继续发酵。今年夏季以来的这些政治动作，显示一场新一轮的内部角力已经悄然展开，中国政治结构或面临阶段性重构。此外，时评人杜文近日爆料，中共反腐手段升级为家族株连式清算，不仅官员本人被查，其父母、配偶、子女、兄弟姐妹，甚至女婿、小舅子等姻亲也都可能遭到审查，更有家属在留置期间丧命，令人震惊。杜文指出，过去80%以上的腐败案件与家庭成员有关，如今已扩大到120%。中共官员护照普遍被收缴，公职人员出境受限，整个体制变成了关起门来打狗。时评人江峰认为，中共此举延续古代连坐制度，是政治上的杀鸡儆猴，
经济上的敲骨吸髓。中共通过封锁行动自由，制造高压环境，不仅整肃官场，也借此震慑社会，令百姓在恐惧中沉默。阿波罗评论员王笃然表示，中共官员一方面维系着中共的专制统治，另一方面又享受着诸如器官移植等体制特权。当政治风暴席卷而来，他们遭遇与人矿相似的命运，又何尝不是一种果报？在美国总统川普对俄罗斯下达最后通牒之际，欧盟27个成员国18日同意对俄国实施第18轮制裁，希望加速俄国终止对乌克兰逾4年的侵略战争。法新社报道，其中关键在于斯洛伐克终于同意配合欧盟，在2027年底前逐步停止进口俄国天然气的计划，条件是欧盟保证斯国取得价格合理的天然气价格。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当天通过社媒平台 X 表示：“我们正在打击俄罗斯战争机器的心脏，目标是其银行业、能源业和军工行业，并包括新的动态石油价格上限。压力正在持续，这种压力将持续下去，直到普京结束这场战争。为了全面封堵俄国的战争资金，欧盟同意将俄国石油出口的价格上限调降至低于市场价格的15%。欧盟外交暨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卡拉斯表示，这是欧盟迄今为止对俄国最严厉的制裁方案之一。他说，每一次制裁都会削弱俄国发动战争的能力。欧盟传达的讯息很明确，欧盟不会放弃对乌克兰的支持，继续扩大施压，直到俄国结束战争。据外交消息人士透露，这意味着价格将从每桶$60降至约47.6美元，且每6个月进行一次审查，以适应市场价格变化。七国集团最终于2022年12月达成了价格上限协议，旨在阻止俄罗斯为其入侵乌克兰战争提供资金。此外，该轮制裁方案新增了对105艘俄影子舰队船只的制裁。俄方利用这些船只规避价格上限。方案进一步禁止与22家俄罗斯银行进行交易，其还包括一项与北溪1号和2号天然气管道相关的新交易禁令，旨在阻止这些管道的维护、运营或未来使用。方案同时对可能用于乌克兰战场的军民两用产品出口施加更多限制，增加了26个为俄军工综合体提供供应的实体。据外交消息人士透露，这些实体包括11家位于第三国的公司，其中7家来自中国大陆，3家位于香港，4家位于土耳其。欧盟试图限制莫斯科与国际伙伴的关系，还将对俄国在印度拥有的炼油厂和2家中国银行实施制裁，扩大与俄国的银行交易禁令。英国《金融时报》此前报道称，这些银行利用加密货币交易来协助进口现有欧洲制裁范围内的商品。然而，此次是中国的银行首次受到欧方制裁。就即将举行的中欧领导人峰会，一位参与规划的欧盟高级官员告诉南华早报：“当然，中共经常与我们谈论核心问题，而这对欧洲来说也是一个核心问题。这是一个对欧洲安全至关重要的问题。”该官员补充说：“我们将向中共提出这个问题，我们将强调，当然，这在我们的关系中很重要。我们知道中国公司为这场战争提供了大约80%的军民两用产品，我们并不天真。”再来看俄罗斯的经济现状，俄罗斯经济部长瑞西尼科夫6月下旬曾释出悲观讯息，坦言俄罗斯经济濒临衰退。中媒财新18日披露，俄罗斯暂时经济恶化，直接带衰中欧班列。中欧班列中近90%都是对俄业务。因俄罗斯需求下滑，上半年发送货柜数量较去年同期下降7%，上半年去程运量及开行数量也是双双大跌，年跌幅分别为20.3%及16.55%。欧宝国际货运代理苏州总经理杨杰说，若就6月单月来看，俄罗斯企业仍面临俄乌冲突导致的政府财政吃紧，企业融资困难，居民购买力下降，
需求减弱、库存积压等问题。彭博报道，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最新发布的报告显示，由于今年早些时候贸易关系恶化，创纪录数量的美国公司冻结了在中国的投资。调查的公司中，只有48%表示计划在2025年投资中国，这一比例比去年的80%大幅下降，为该调查的历史新低。有27%的企业表示已经或计划将部分业务迁出中国，而2024年这一数字仅为19%。针对未来5年在华业务前景，29%的企业持悲观态度，为该调查的历史新高。这项调查涵盖了总部位于美国的大型跨国公司，超过40%的受访者代表去年在中国至少创造10亿美元收入的公司。报道指出，信心的急剧下降凸显了美中贸易战对世界第二大经济体投资的破坏性影响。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商业咨询服务副总裁凯尔·沙利文在一次简报会上表示，企业正处于观望模式，并指他们正在应对贸易政策的不确定性。此外，《华尔街日报》17日引述知情人士报道，富国银行一名驻美国从事贸易融资工作的银行家，近期赴中国后被禁止出境，成为另一位被限制离开的外商高阶员工案例。富国银行目前已暂停所有前往中国的出差。彭博指出，每一位新增的出境禁令案例都在侵蚀外商们对中国法律制度可预测性的信心。假如此类事件持续发生，可能加速外资将营运重心移出中国。美国圣托马斯大学国际研究讲座教授叶耀元表示，很多美国企业都不想在中国继续投资，甚至要撤出来，这是另一种美中脱钩的趋势表现。另一个原因当然是美中之间的关税，第二个是中国现行的市场机制对外商的不友善。叶耀元说，在这次美中关税战之前，就有许多美企在中国投资，到最后都被中共国有企业并吞了，或者是技术被国有企业给偷走了，但可能当初还是能赚到钱，只是这种状况在美中关税战之后更为剧烈。台湾南华大学国际事务与企业学系教授孙国祥则指出，早在2018年、2019年的美中关税战已提高了美企对中国出口回美的成本，而目前投资收缩是多重因素叠加的结果，包括美国无论是川普或之前的拜登政府对中政策趋于强硬，以及中国经济增速下滑、消费力趋缓，全球投资人对单一市场依赖的风险意识上升、供应链断裂等因素。中共官方自2023年8月暂停公布青年失业率数据后，7月17日首次公布了16至24岁青年失业率数据。数据显示，不包含在校生，全国城镇16至24岁劳动力失业率为14.5%，较上月下降0.4个百分点；25至29岁劳动力失业率为6.7%，较上月下降0.3个百分点；30至59岁劳动力失业率为4%，较上月上升0.1个百分点。统计数据称，16至24岁、25至29岁失业率连续4个月下降。这些数据随即遭到网友嘲讽，有人留言说：“不知道修饰了多少遍的数据，统计局的同志辛苦了。”还有人说：“乘2差不多，都是灵活就业，哪有失业？我身边35家的失业大把大把。”难道能灵活就业的就不算失业？也有人举身边的例子说，朋友小孩大学毕业，一个班20人，只有2个回家帮忙做小买卖，其他都没有找到合适的工作，能找到的工作不是送外卖就是摇奶茶。北京大学学者张丹丹曾估算2023年3月青年失业率的最大值达46.5%，而中国如今的经济环境比那时更糟。正如网友所说，现在找工作实际情况如何，就看敢不敢开评论区。中国经济学者刘元春、刘晓光等专家早在2023年的一份经济分析报告中就发出警告：中国青年失业问题短期内会不断加剧，且可能持续10年。
若处理不当，不但将引发社会问题，甚至触发政治问题。无独有偶，南德意志报也发文指出，中共官方发布的经济数据看似强劲，事实上众多隐患也正在浮出水面。有鉴于此，第二季度5.2%的增长更像是昙花一现，而并非经济持久复苏的标志。文章表示，长期以来，外界普遍认为，由于卷入同美国的关税大战，中国已经断无希望实现每季度约5%的增长目标。过去几个月来，世界最大经济体中国和美国之间的贸易争端不断升级，双方不断祭出关税与反制措施。细究之下，不难发现，这一经济增长的背后是出口转向、提前发货以及政府补贴等诸多短期因素促成的，维持下去难度很大。文章感叹道，具有讽刺意义的是，目前这些稳固的经济数据可能恰恰会成为政府不采取提振措施的理由，而这也正是问题所在。良好的数据掩盖了深层的隐患，也为当局拖延结构性改革提供了空间。昙花一现式的虚假繁荣，有可能会令中国再次错失稳定国内市场的机会。外交手腕和统计数据的助力之下，中国经济仍能得以维持。但只要北京继续以统计数据营造太平盛世，那么真正解决内部危机的机会就会变得愈加渺茫。大纪元报道，周四，美国国会山举行了一场名为“捍卫自由，反制中共跨国镇压”的论坛。国会议员强烈谴责中共将迫害法轮功的行动扩展至美国本土上。众议员克里斯·史密斯在论坛上表示，这是赤裸裸的跨国恐怖主义，他的企图就是伤害那些对他人怀有善意的人。他说，这个独裁政权在世界各地肆意妄为，我们必须勇敢地挺身而出对抗它，而你们法轮功学员正在这么做，因此我真诚地感谢你们。报道指出，本次活动于法轮功反迫害26周年前夕举行。1999年7月20日，中共发动全国性镇压，这场持续至今的迫害包括中共国家主导的对法轮功学员的器官黑幕，已导致无数生命逝去。然而，中共的打压却未止步于国内。2022年底，中共党魁习近平指示高层官员加大力度，通过扩大对西方的虚假宣传与煽动法律战，企图在全球范围内消灭法轮功。此后，反法轮功的宣传开始出现在西方主流媒体与社交平台上。自去年8月以来，创建100年，如今沦为中共海外喉舌的《纽约时报》已刊登10余篇攻击法轮功的报道。对此，联邦众议员斯科特·佩里表示，在美国生活的华人也成为中共打压的对象，这对我们来说是难以置信的事情。那些来到美国图谋施压的中共代理人必须明白，只要他们敢这么做，他们将在监狱中度过余生。这就是我们对这类行为的回应。佩里也赞扬法轮功学员是勇敢的灵魂。前美国宗教自由大使山姆·布朗巴克则指出，对法轮功的迫害蔓延到美国，暴露了中共对法轮功的巨大恐惧。他说，这确实很说明问题。中共仇视所有信仰，视其为最大威胁，而对中国人来说，法轮功是最贴近本性的信仰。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感谢您的收听收看，也请您记得点赞订阅希望之声 TV Podcast 频道。我们下次节目再见。